就达到了，就真的是做祭品，嘿，只要做一套装备出来当祭品，很快就会大小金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至今没有例外，我真的没有例外。用 MacBook 看啊，你那个是太高科技了，我们这边小庙容不下大佛。我看一下，等我一下，来，这套是昨天做的。那我大概解释一下为什么技能这样的配哦。好，首先别的先不讲啦，我配这套装有一个原因是为了这把太刀。那记得我宝贝太花时间了啦，太花时间了，我放弃，我放弃。因为我玩那个游戏，神奇宝贝的本质就是你要连线打架，连线跟别人打架啊，我又不喜欢输，我不喜欢输就是要赢啊，那赢要很花时间。哇，太刀超帅啊！这虽然太刀，但是这代很少的有人拿出来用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代最有名的爆碎太刀叫做镜面刃太刀，所以这把太刀基本上都被放在仓库里面很久。但是这把其实还凭良心讲，它也不差。为什么？它爆破伤害其实是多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换另外一套装备，这个哎呀、这个也有爆弹石，等一下，这个就没有 bomber 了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它原生的爆破伤害，28其实是高标的哦，28高爆破其实是高的，还不错。那因为我喜欢这把啦，然后恐爆。这把怎么合哦？这把要从这个靠腰，等一下，这把要从那个谁的，要从轰龙往上升。我没记错的话，我看一下，我记得是轰龙。对，从轰龙的太刀往上升，就可以做这一把。对，这套就是 US。首先就是因为我很喜欢这把太刀，我希望它有发挥的空间。那我拿武器出来用的原则就是，我会制造一个环境，应该说会挑一个环境出来，就是这把刀在这个环境是最强的，没有其他武器可以超越它。哦，没有，我说其没有其他武器是指同类型的，例如说 ，OK， 好，欢迎巴都控，是这样念吗？哎，一起爆肝玩。我居然我还没拿到哎。我也觉得应该偷跑，可是我还没拿到。然后巴哈也还没寄信给我，所以我可能是明天才会拿到。啊，没关系，反正我在刷大小金。那简单的讲，如果拿去打，不好意思，我真的老了。恐爆是所有怪物里面最怕爆炸的。详细希望吧，这个是 MH2 DOS 的原声带里面的音乐，然后 MH2 DOS 它里面有非常多的烤肉架音乐，例如说原本的烤肉架一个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是高级烤肉架一个，然后超高速烤肉架一个，然后流星烤肉架，我记得有个流星烤肉架一个，然后大南烤肉架一个，大南烤肉架是大家现在听到的这个大南烤肉架，再来一个是妹子烤肉架，MH2 有六种烤肉架，我没记错话是六种，MH2 DOS 太偏了，那片太偏了，好，所以，如果我坚持要拿破人刀出来用的话，最能够发挥它让它发挥的场合就是我说的打恐爆。轰龙太刀，我记得可以直接做，我记得可以直接做。你稍微看一下，我有点忘记了，因为真的很久了，那恐爆又有分怒恐爆跟一般恐爆，对不对？那一般恐爆的话。怒恐爆，因为他怕雷，其实真的怕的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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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。大家有空可以去 Wiki 看一下，怒恐爆其实非常怕雷。那相对于怒恐爆来讲，一般恐爆其实没有这么怕，其实没有这么怕。
镜面也是爆破没有错，可是镜面的情况跟这把是不太一样的，我后面会再解释一下。欧龙打过我没有出来吗？我看一下，稍等我一下，我帮你看一下。因为有可能是稍微打个岔嘛。好，请说。那个 Steam 上面现在有政府可以免费领取哦。哦，是哦，好 ，OK， 我去看一下。哎、欸，那应该是轰龙刀，应该是对对，因为有洞，碎龙有洞是一个问题。嘿，然后再来是说到底就是轰龙刀帅嘛？没有，不是轰龙刀，不好意思，真的是老啊。碎龙刀帅，哎、欸欸、是碎龙吗？是碎龙，好好，没有记错名字。好，对，碎龙刀帅。然后再来是碎龙刀跟这个造型很搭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讲技能哦、喔。就是如果你想要拿金兵刃去打口爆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当然是可以的，当然是没有问题。入口爆怕雷比较多。那其实两只怕爆炸的属性，两只怕爆炸的量是一样的，但是入口爆怕雷又比怕爆炸多，所以我希望这把刀要好的发挥的话，应该要拿去打一般的恐爆会比较好一点，我是这样想的。那我们接下来看技能，破岩刀这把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它原生的蓝斩非常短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它蓝斩很短哦，就这样子而已。所以基本上你可以说它是一把几乎是常驻绿斩的武器，这没话讲。但是我不希望它真的走绿斩而已。那想一下哦，如果我现在穿的这，如果我帮它配了一个斩位加一，它是不是就出现一条很细很细很细的白斩？是不是？很细很细的白斩，如果我们再配上钢刃研磨，是不是等于一分钟之内你的白斩是无限的？那底子使用高速化就不用讲了吧，因为我们需要一直磨刀，所以底子使用高速化会有很多的发展空间。龙鼠也可以没有错啦，但是龙鼠太刀好看的没有几把，这是很现实的问题。我龙鼠太刀应该不多，龙鼠太刀大部分都是镰刀，不是刀，对，要不然就是剑，要不然就是镰刀，没有几把真的是武士刀的形状的，很少，非常少。所以龙族太刀我暂时不考虑，龙族太刀我觉得好看的应该只有黑石那一把，黑石那一把，对，啊，这就是我自己的心得而已。但是大家如果有帮到大家，那是最好啦，那如果不能接受，就当天天也好。你看底子使用高速化加展位加一，我这边选加一不是加二的原因，是因为展位非常贵。应该说降非常贵。那如果我们加一就能够让它开出一条白斩的话，是不是非常划算？非常划算。那斩龙大家就不用讲吧，斩龙装备有多强大家都晓得，它同时有钢刃研磨有降，重点是斩龙的颜色跟造型跟这把非常搭，不是吗？这把刀子原本就是石头，类似石头材质配深蓝色嘛，斩龙也是啊，对不对？造型很搭，而且镜面刃也是爆破，它也是爆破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手其实是碎龙的手，看起来其实没有违和感的，看起来就很自然、很协调。对，所以造型上面其实是 OK 的啦，帅不帅见仁见智，但是应该不会是丑的。那再来看其他技能，Bomber 就不用讲了，因为恐爆非常怕爆炸，所以称 Bomber 是应该的。然后我称 Bomber 还有个原因。我称 Bomber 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在于说，哦，吉星太刀没有刀鞘，吉星太刀很帅，但是他没有刀鞘，所以要稍微扣一点分数。碎龙手原本是绿光 ，EX 是红光，那其实不管是红光还是绿光，他这边都可以改。看，你想要绿光还是可以啊，对不对？还可以当红绿灯哦，停看停，哎。所以 Bomber 一定要配，还有个原因在于说，因为恐爆会吃肉。EX 装怎么解锁 ？EX 装是你要清，应该是要清村刃，村刃的乡民会给你委托，乡民会给你委托，你去清掉上位的乡民委托，他就会给你 EX 装的票，因为恐爆会吃肉，所以在恐爆第二次饿的时候，你喂他吃碎肉，你就可以炸他，对不对？等于是你可以把 Bomber 这个技能最大化。你 Bomber 一方面可以把你的碎破岩刀属性提升，二来是可以把你的炸弹攻击力
把你的炸弹伤害往上拉，而且它只要五个洞，这不是很开心吗？而且我的护士其实没有说真的很顶哦，我这个是寒冷适应加4，然后爆炸强化加8，寒冷适应的顶是5，爆炸强化适应顶是10，我这个护士没有很好，我这个护士是高标的没有错，但不是顶，这个不是最顶的。如果有人大家有更好的护士，一样可以配出这个技能，所以 Bomber 基本上是必配的。最后就不用讲了，北风兽人为什么会说北风兽人？因为那一关是在滨海打。对，我出去给大家看一下。嘿，因为滨海这一关确定会出恐暴小金。他是 HR6。我怎么没有找到恐暴的根尘吧？我找一下。这任务不是随机吧？我没有看到，奇怪。我找到了，这个任务在滨海打，也只有这一关是也恐暴，也只有这只是在滨海。所以我说这套装很偏门、很针对，因为这套装做出来，如果我要把它最佳化，基本上就是只能打这一关，不是只能打恐暴，是只能打这一关。而且是只能打这一关的恐暴，所以说这个装其实很偏门。那防御部分，防御的部分呢？其实我没有撑的原因是因为恐暴的招其实动作都很大，他要吼之前会跟你讲，他要踏地之前会跟你讲，对，秋叶变吕布了。所以我就说我的装很偏啦，但是作为回馈，就是做完这套装做完之后打两场就出小金了。这套装我只穿过两次。我很多装都是这样子，都只穿过两次、啊。还有另外一套，我说恐暴装我两套都对，还有另外一套大家应该看过造型。这套就比较直观哦。这套主要的泛用型混装，我没有泛用混装。我这代没有做泛用混装，目前还没有。我的装都很针对，我的泛用装就是黑炎王跟金别人。所以大家都会看到我穿这两套，然后再做这套有个原因，就是因为斩破，我每一把斩破都会做装备。这代斩破刀有三把嘛，鬼斩破、鬼哭斩破刀跟神雷斩破刀，斩破这一代斩破它有个特色，我觉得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先用这个是 US 就好了。看一下鬼斩破在这里，鬼斩破基础雷属性伤害是50哦，它是雷属性最高的太刀。那基本上谁？但是刚才是不是说了，怒口爆非常怕雷，怒口爆是非常怕雷的事，非常怕雷的一只怪，所有怪物最怕雷的是怒口爆。所以你看鬼斩破的缺点是什么？缺点是攻击力低嘛，才190。然后又只有原生只有绿斩而已哦，那个蓝斩是降加出来的。鬼神斩破刀是 P2 跟斗士是 P2 跟斗士的鬼神斩破刀 ，P2 跟斗士的斩破刀顶着鬼神斩破刀，哎 ，P2G 就变成是鬼哭斩破刀了，鬼哭斩破刀真打。对，然后你说的雷刀迅雷就是后面的这把神雷斩破刀，我找一下。这么前面吧？不可能吧？欸、真的、欸、这么前面？神雷斩破刀，神雷斩破刀特色是内件白斩，所以他配个钢刃研磨或者是业务其实还不错。对，斩破刀在哪里？斩破刀这是 R2 的、欸，对啊，看他攻击力不高190，然后雷属性50，对。他雷属性这么高，基本上你要他发挥，就是他雷属性高，但是斩位差，所以基本上你要他发挥的话，应该要找只能怕雷的怪。这样子，我们恐暴就是受害者。那他全部都是绿斩，还可以配钝器啦，只是我配不出来钝器，而且再來是造型的考量。那给大家看一下
配完之后是多少？它原生雷鼠是50哦，对，要变成61。哎，配完之后变成61，然后重点是还要看我其他技能。哦，护食如果够好，可以出剑切加3哦。我护食不好，所以只能出到加2而已。雷鼠强化加2跟彗星级属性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大家都知道干嘛的。就是专门因为狂暴的胸那一块啊，运气很好，那同时肉质很软，然后雷鼠吃的又多，像这么优秀的肉质其实很少，真的非常好，非常少，真的非常少。就是刚好让斩破刀有鬼斩破有发挥的空间。那我针对弱点的部分挂弱点特效，所以是不是我的会心率就多50%？我全太刀没有做完啦，那个镰刀型的我还没做完，像那个什么那个谁的，黄黑太刀其实真的超级强，但是我没有做，因为它是镰刀，它不是刀，这个是我个人的无聊坚持，我不讨厌镰刀，但是我一直无法接受镰刀放在日本刀里面。如果镰刀你放在重棍，我会用得很开心的，因为大镰刀就看起来就很中二啊。很中二，很帅啊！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莫名的坚持，我不喜欢镰刀放在日本刀里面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要怪我老木啦，他没生好之类的，前拖他一下。弱点特效打他的胸部，他胸部我记得肉质超软的，那个基本上恐暴这一只怪啊，他全身上下其实都不太吃物理伤害。应该说吃的没有很多啦，跟属性比起来，我贴属性肉质给大家看一下、喔，我截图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大家看一下恐暴肉质，这个是怒恐暴的啦。来，他的胸愤怒的时候是没有胸，平常是69，就算愤怒的时候也有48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看雷属性的部分，基本上都会锁着胸打啦，因为。虽然说他怒了之后，他头会变得比较软，可是怒了之后，他头不吃雷属性伤害，所以大部分我还是都锁着胸打。简单的讲，不管他有没有怒啊，弱点特效都可以针对他的胸部发挥。弱点特效要触发的条件是肉质要45以上，那他不管有没有怒，都可以触发弱点特效。那再加上我又挂了剑切加2，所以基本上就是我打胸部的同时。不只强化我的物理伤害，也强化我的属性伤害。那属性伤害就不用讲了、啊，对不对？彗星级属性，然后雷属性加2，对，等于是这个配置的方式可以同时把我的物攻、属攻一起拉上去。因为物理跟属性在近战武器上面常常会被脱钩，常常是分开计算的。唯一能够同时增加到两边的一个攻击方式叫做降，所以。简单讲，这样实际的强度比大家看起来的还要强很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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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降一直被砍不是没有原因的，因为降是真的非常强，不是很强，是非常强，降非常的强。对，改天有空的话，我可以描述，我可以大概跟大家详细解释一下为什么降很强。从头讲到尾大概要讲一个小时，光用讲的要讲一个小时，降真的非常强，所以就是这样配。弱点特效跟剑切可以同时拉我的物理伤害跟我的属性伤害，那刚好你看恐暴的怒恐暴的熊是不是很吃物理也很吃属性？他不见得是最吃属性的啦，但是25也很稳，也算高标了。对，那有时候看情况，如果他倒地的话，看情况我可能会补个尾巴之类的，看情况，因为有些同伴会希望我断尾，那他断尾虽然说属性伤害无法断尾啊，可是他雷属。尾巴也是35，其实还 OK， 所以我才说我的装很偏门，因为这个装只能拿来打怒恐暴，非常偏哦。还有另外一套也很偏哦。刚才绿洲一直在讲的打那个轰龙的装，轰龙的装我只穿过2次而已。这个就是我说的神殿斩破刀装，因为其实轰龙会吃雷属，但是没有吃到非常多。轰龙算是所有属性里面轰龙。雷属性轰龙吃的算是多的了，
那其实如果没有坚持这把刀的话，其实也可以有更好的配置方法。那接下来讲技能，技能概念其实跟前面都是一样的，我就不讲废话。带阵打荒钩爪的话，其实它的那个大范围下压爆炸范围比大家想的看起来大的蛮多的。那如果你是玩武士道的话，你会很不喜欢你 JK 成功完之后过去要补他七人无双，结果被震掉，那感觉真的非常差，所以我就这样子做。这个比较直白啦，因为刚刚研磨就很明显嘛。刚刚研磨，因为他的刚才我讲了这把刀的白斩只有一点点而已，所以他适合用刚刚研磨或者是业务。那我那个时候那个时候这样子配，对，有无伤，因为轰龙我配无伤有个原因在于说，轰龙的招式啊，准备动作都很大，所以你如果不要太贪心的话，仔细看清楚他动态的话，基本上要无伤打他其实不难，真的不难，没有这么难，所以我挂无伤。当然最主要，当然更重要的是，因为我喜欢这个头盔，我觉得头盔超帅。对，更重要的是我喜欢这个头盔，所以我要让无伤，我要让无伤有一个空间可以发挥。无伤适合打那种准备动作很大的怪，像轰龙还是驯龙还是白疾风这些，他们准备动作都很大哦。那这些怪你用无伤其实发挥就不错，对啊，假面骑士啊，没错啊，我喜欢假面骑士。然后还有一个点是，其实主要是因为配装好配啦。钢刃炎魔跟北风兽人两个同时一起出是很简单的，因为有龙力士装，龙力士就是同时有南风、北风跟钢刃炎魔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有想要出南风或者是出北风的话，可以考虑出钢刃炎魔，因为钢刃炎魔会很好出，会非常好出。像这些是我之前护石还没有这么好的装备，所以技能会比较少一点。像最近的挖到一些不错护石，就是昨天这一套，这套就五个技能。为什么会技？大家看一下技能点数的部分哦。技能点数部分，你看一下腰的部分。寒冷适应跟炎魔术，其实都是很贵的技能，都很贵。那龙力士他一件就提供你两种，很棒哦，真的很棒，真的很棒。我忘记是哪，对，寒冷适应加二了，然后炎魔术加三，非常划算哦。所以基本上，如果你有想出寒冷适应的话，或者是炎热适应的话，可以考虑出顺便连钢刃炎魔一起出，因为很好出，门槛会低很多，就是你的技能点数比较不会有无谓的浪费，所以这套出五个技能就很简单。当然护石给力也是一个点啦，可是就算你护石不给力，基本上这五个技能里面你还是可以挑四个出，所以没有问题。对，我的装比较偏门的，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啊，也是因为很偏，所以我很少拿出来讲啊，因为。讲的坦白一点啦，除非你跟我一样要刷大小金，要不然我的装备对你来讲可能不见得实用，对，所以比较少跟大家分享，因为我觉得分享就是要分享一些大家比较用得到的东西啊，像我之前有写一篇，我之前有另外一套装备大家可能看过，这一套霸学主这套大家应该看过，这套我写文，对啊。这套拔刀超帅哦，超级帅。然后这套制作思维也是一样啊。这个其实是拿来打，这套装备做出来其实是打大学组第十关。大学组第十关是在极圈，然后同时要打巨兽跟打大学组。那这些技能刚好完全是 NT 他们的东西，看又是盾器又是耳塞，对，而且又是北风兽人，对，其实这是完全是 NT 他们的装备，思维是这样子啦。啊，只是我之前写的，我觉得大家反应好像不是很好，应该是我写太偏了，所以我后来就比较没有再写。好，那我们继续。对，
对啊，有什么武器想问的话可以问我，没有关系。虽然说我操作不见得很厉害，可是出一张嘴是我强项。那我断线。OK， 好，出一张嘴我很厉害啦。就是不考虑操作技术。我写在哪边？我看一下，我写在小屋，因为那篇我不是写在那个，那篇我本身并不是写在。我爸他有写那篇文章，可是我是独立出来，我不是独立出来写，我在回在别人的串里面。对，我看一下这边应该点 MHX 讨论心得，这边应该有，我有在 Mobile 零一有发 ，Mobile 零一那边的回应比较多。这篇贴给你看一下，这篇在巴哈比较少人看到，因为他不是独立写一篇出来的，这篇是我回。巴哈有串文章是分享造型的嘛？我这篇都回在那篇下面的，所以人对就觉得反应好像没有很好，后来就很少写。再来就是因为这个装备很偏门、很个人化，所以我也不好意思直接写一篇出来，就是直接写一篇出来就是把公开版当成个人版在用啊，就有点不好意思。所以我这篇我就只有写在自己小屋里面而已。拔刀很帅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他拔刀很帅。